现在时间3:33，那我们现在位置会在雪山的登山口。那今天的成员呢，就是像我们上次见龙岭一样，四位成员。那我现在介绍一下，第一位应庭，嗨。那第二位资深向导作画，我是司机，我是最辛苦的司机。第三位，第一次挑战白月的冠霖，先关你的头灯。凌晨5点，日出破晓。4K 呼呼观景台，我们7:30到东峰，雪山东峰。我每天我都看过你那个弹弓的，太厉害了哦！啊，对你有去过那个北仑角吗？哦，我今天要去，一定要去哦！真的超漂亮，我跟你讲，你主峰都没有它漂亮，真的。
黑森林的部分。那黑森林是全台湾海拔最高的冷杉纯林，通过这个黑森林之后，迎接我们的就是令人敬畏的雪山圈谷，这是大家最期待的最后一里路。三点那一刻太感动了，觉得我们应该来一下。哦，那你有带国旗？没有带国旗。哎，一二三，我也要拍一张，谢谢。来来，你走不了了。那个 YouTube 的那个，你很红了，你红了，我帮你来，我跟你拍一张，你红了，快点。他说这个男的怎么那么眼熟啊？哦，可是我现在，因为我昨天刚好在看你的影片啊。哦，首次单攻啊，对不对？好的。
很久才逮过你，开始。现在是最后的100公尺陡上。出大景了。台湾第二高峰，赞成成功。哎，今天真的很漂亮，可以边走边欣赏风景，真的很值得来。但是也真的很累很累，短时间内不会想要再来了。安登真的太累了，好冷。我们原本要去北林角，没有，都是说说而已。在后面那边呢、啊，你距离看起来不远。再过去就是北京角，虽然说距离只有600，就是现在已经没有体力在爬了。